娘娘，王子呢？王子，王子，你看怎么看？还不吃点绝？你三天别想出门，我跟你说，王二狗，你别给我来这一套啊！你来这一套不管用，他一天到晚瞎胡跑，你又不把他看好，哎，罚他你还不愿意，别哼哼啊！再给我哼一个，再哼你也别出门，都搁家待着。哟，还有脾气的狗子啊！王子都给你惯坏了啊，妞妞，我跟你说。